啊，名自性不变，随缘。明白咱这个自性本来就无变，啊，随缘。虽然这无在这个宇宙当中，恶缘逆缘，啊，随缘来去流转。但是虽然流转，你自性若发出自性，你就会去做恶用啊。所以去恶用，即众生用；去恶用，你就去众生啊。去恶用就去众生，善用即不用。你若成存这个自性本体的这个善用，你就一定成佛菩萨啊。即不用。今欲众生转众生尽转恶用。今仔日呢，用作明做事，为了要众生尽转去恶用，咱来遮用着来讲，互咱了解，咱也甲回转倒转来，转出这个恶用，以为善用。这个恶用，咱甲转倒转来善用啊，而成佛道，自自然然，咱就成佛，成圣，成贤，这定道理啊。五处19对，以动机说法，这19对是用机来说法。你伫什么方面？你伫对一业面，对一业来说。伊讲中有断对，长甲短对，说出世间一切功德、善法、名智中。来真世间，来真世间。咱若法讲了解一切的功德，就真下定，真来修炼。安尼呢，所做出来功德甲善法，安尼叫做中，安尼叫做上等啊，安尼上等。你毋是讲咱做股票做有钱，原来做足大就长呢？你若即摆拄仔人要竞选总统的朋友啊，你若看因在辩论，看因在讲来政见，讲起来，来一人来对来真济个，无一个无毋对啦。但是咱今仔日透过修学道，咱来知啥做长，啥做短。所以呢，凡小凡外一切的迷歹恶法，即个叫做短，明白短，即凡或者小人的态度或者小人的态度。凡夫的情形落来一切一切外用，伫迷歹当中，即个恶法做短。咱本身做恶法，咱毋知影呢，做过出咱时常毋知。我拄则讲过，净土里底我这三性魔心空性里底就举时间来讲，死300年里面是我苏武侠，伊在来讲的，所以咱了解。所以有外道所见，邪恶凡夫即魔相，小乘即法相，凡人即非法相，即拢对。有着外道，有着外道，想办法要来甲引导，想办法要来甲引导，互咱本来咱就行伫正道上，互咱走去行去邪道去。所以凡夫即魔相，咱而且透过求道，嘛咱足侪点文书，足侪经理人才，透过咱用咱时来甲咱宣传，传去伫咱中心的每个班，念嘛，当然中经理、中点文书伊当时领的，较少去去工台，所以结果就讲个伊。你若看陈经理、陈点文书，甲王经理伊咧讲，真正讲足少个。实在讲呢，伫咱年底，年底的总检讨，这就亲像清楚这三性模型啦，亲像孔子咧讲书无瑕，所以咱来讲，咱来讲啊，心无瑕，好处为人歹，自由道无加接受。对一件就是咱人歹，对一件就是咱的西方，只是咱本身换好势是足重要。所以呢，凡夫是即魔相。咱逐个人我差不多安尼啦。落伫这世间，逐个人讲我啦，即个魔相。小乘法的小乘的人是即法相。对一个较有讲啦，讲了较好听啦，对一本经较好啦，
这是小生活去直接发生。其实讲经说法是要互咱了解自性，做本体尔，要互咱了解咱这个核心来这个世间里面嘛，啊，互咱早人精神来进入去真正修炼来尔，所以无啥物话法无下咱听啊，阮着反人足为法上，有关系的人，有地位的人，有钱的人，伊会讲这法上的，伊会讲这啊，因来讲对修六道来，因袂即个贪官一大堆，有利一大堆啦，这一定有道理啊，所以慈爱拢是地，这拢是地所以呢，即道义无我，人众生是者，即无我相，对治烦恼即我相。所以咱若知影要讲这物件，咱尽量着以无我相。世间拢是假，慈爱你落伫这相拢是假，来真正修行道，但是真诶修行道但是真诶所以道义无我，人众生是者。即个无我相来甲伊对治，烦恼即我相，以无法相，无非法相对治烦恼即法相，非法相烦恼即法相甲无法相，总以佛法善良之中，咱来摕这真正真理、真正正理来甲伊开导，对治众生的这恶用之短，来对治众生的这恶用。地处短处，所以呢，有胜有烦有啥呢？咱拢用伫短处，所以咱一定先烦恼。咱若咱用伫中处，咱也就是一定成佛菩萨啦。树理善恶为心，互伊了解讲善甲恶是咱的心做出来，是咱的这后天这个心做出来。中短一如长甲短，本来就是拢伫遮造出来。有长甲有短，就是你的心啊分出来的。天下间拢是安究真实相来真正研究，什么叫做实相？什么叫做实相？世尊来讲啊，就见诸相非相，即见出来你若当了解呢，咱能记出来。所以要咱求真正这个实相，共正平等真如，共同来证明这个。真如都是平等的，大家拢有，所以孔圣人咱讲，色色之欲，比如中情无邪。世界内面，偏管伫跳内面，比伊内面的珍珠人，迄个人叫我风无拢相像，不如无钱好拍个，实在恁是欠拍的。你若欠拍，我当拨开这尘海，拨开这尘境，恁今仔日。嘛是叫我实相咱今嘛是叫我实相。世尊毋咱讲，伊先像我开讲，毋咱讲大道众生呢，本具如来智慧德性，大地众生本具如来智慧德性该因妄想执着，该因呢妄想执着，但不能证得。咱今仔日但会当得着全如来，不做安尼，这是真嘅啦，所以了解所以呢，咱宗义佛法善用之中，对治众生的这恶用之短，树知善恶为心，中断一如，究竟这个实相，共正平等的真如共同回到转来，立即理解，回到转来，咱金刚祖师会做下，这才是应该。邪有正对，邪甲正。对，普通议论，以普通来讲外道普遍一切贵，一切抓贵良心，这个因素该发下嘅，对外道来讲言语一切啦，讲对这落伫这见义这抓啦、贵啦、良啦、神啦，这无所不齐的，这普遍的，这拢是邪嘅。如来所说。一切言教，一生三善，以方便来证言。所以如来所说，这个修学道，一生法
感到三不像法，这是藏族的差别尔。所以呢，这个都是分辨法门，这都是正见，这都是正见。故所有凡外邪说，该应以佛教正说对治起来。所以这外面呢，你讲的这邪说呢，拢爱真正以佛以佛教的正说来可以了解，来互伊开悟。确实理论爱实实在在了解。所以咱带着在时常看经典，时常听善知识的开导，就是要互咱较深了解讲，天下间就伫遮对治啊，直心正念真如，互了咱了解讲，咱有一个直心，嘛有一个正念，嘛是一个真如，所以这叫做正见，这叫做正见。清净易懂，明正说，清净易懂，拢要讲话，要讲对，讲教现起码做讲话，拢对良心讲出来。这个叫做正说。所以咱讲，人上甲讲，讲经不离性，讲道不离德。讲经，你对造出来，自信就不能造出来；讲道，袂使离德，道的宝贵就是德的利咯。你若感觉道无宝贵，你就会去行德出来。有得行功立德，愈行功立德，你才感觉道愈宝贵。所以有咧做人愈爱做，无咧做人愈毋爱做，是安尼。咱要了解，你也发现做人的人愈爱做。会去做义工，会去真正拢以良心来做代志的人，伊会啥物意思？所以这袂使无了解，这袂使无了解。所以呢，若有经常生心，咱袂使经常生心。正是自然有诶物件，咱袂使私心造出来。意外求法求现，咱就讲，我伫怨道，要搁比怨道较好诶无？搁去问，搁一个找，一个问，一个找。作用呢，作用会晓袂去。所以呢，毋通伫意外而要去求现这叫做邪见，这叫做邪见。所以背离之言，变做邪说。讲有违良心的话，叫做邪说。故凡有向外求现之邪说，当于无诸心中代志。假使咱若拄着咱的道亲，拄着咱的亲友，讲着向外去求现的这邪说，咱来去真正的道理来甲伊讲，真正的这个咱求道的真正的宗旨来甲伊讲，互伊了解，来甲伊修正用着。树魔本心，树互伊了悟迄个本心，树互伊了悟本心。本无邪见，本身本来就无邪无正所以咱就是叫敬业去，咱是叫敬业去，咱才会走出邪教清出来。如上头来讲邪见苦不良，清净自无疑。邪甲清，你莫甲分邪甲清，最主要你着秉你的良心来做主人儿，免讲有啥物邪甲清。所以邪清拢莫甲用，清净自无疑。而且呢，要成佛菩萨足简单，起悟为对，起就是讲我们起心的啦，甲对的啦，对。迷心卖理为起，你的心叫迷，理道理叫迷卖去，要卖去，一个日到一个迷去叫做卖就迷心迷心卖理叫做起，悟性明心怀慧，悟性明心，明心见性，所以莲主伫真心中人讲，一心者一心，第一性即一心，即一天，尊其心拥其性，所以属天。要求不及，修行于属己。咱个上命是上这个代替尔，真真正正要甲心上做准你若来往生，伊会减死啊；来先人会前死啊。
所以民主人讲要求不及，咱要学啊定心在修心的事情，赶紧修好咱的心来等待迄个回风啊！哦，咱一定要了解。哦，所以呢，哦，明星五行明星就对，就对。牛背心，哦，饲卖者，有着拄着背心，甲牛饲的买卖者呢，应以正理，正理为解了之。应以咱拄着迄款人呢，咱也摕正理，啊，摕一个智慧的物件来甲解说，互伊了解。四五明心，四五明心地，使互去了解真正的这个心地。如上问，心地无痴，性自为。心地若无这个痴，伊的性本来智慧就有啊。哦，性格本来就有啊。本来这用智两用，就是具备咱的心灵来。哦，毋是用智两用，毋是而且学咧，毋是。本来要来出世就具备来啊。哦，这一定要落实。哦，乱甲定对，乱甲定，社会一定有乱，一定会定。哦，若讲历史咧讲啊，哦，治久必乱，啊乱久必治啊。哦，就是安尼。善心断义，哦，善心断义，美随境转，哦，成心，美随境转而成心，哦，业以定心，即独有念上起下见，哦，所以呢，咱了解善心断义，心是在了什？一种心为一体，这个心一定爱，不是就爱管好势。人讲所心教，哦，百心教所宜嘛，哦，这个心意一定要会使叫造成，哦，因为咱这个物件，心呢，拢随这个境转，境若安怎样，对人在里面，对人在怎话话，对人在到处无所不及，哦，这拢是在心的，所以每随境转而成心，哦，业以定心。咱修学道，心意一定要诚，啊心一定要定。所以大学会八条路，哦，叫不地地以诚心正。伊若真正诚，心来正；心若有正，你心性就走出来。心若修，家就济，家济国就地。哦，这一定重要。所以英国有一个魔术，这个人来讲好了，咱。中原有一套哦，由对个人提到明天啊，的这个工夫啊，这就是大学的国的八条路。对这本地理以成心诚心心，家己国体之后明天啊，哦，所以咱一定要了解这个，嘛袂使不了解啊，哦，所以呢，爱业以定心，即不如念上起下言。咱啊，心若念起来哦。伊若念入来，啊心若安定，咱定个咧，伫念上起下见。哦，咱拢就是咱个心意、心念内面起了这个下见，啊，所以咱来去做对照出来。故有着相，心乱者，咱若拄着同亲、拄着亲戚朋友，哦，着相啊，甲心乱的人，即以外众以上，哦，心即乱不乱对治。咱呢，就用讲，咱外若当理想，外口境看归看，啊，莫去着迄物件，莫随去迄境转去，啊，咱心就袂乱，咱心就袂乱，吼，啊，无要先随即个境转去，足简单安尼，足简单，较无咧，就是啥物人爱看吼，顺这个，啊，这名著咱讲啊，讲人人可贵要顺。啊，其他哦，人人可以为了顺，毋过自三皇五帝友啊，到现在几个条要顺是啥？少啊！人人可以为了顺，啊，咱你看着，咱若无当为了顺，我当条要顺，以了顺当见，因为咱就是叫遐敬袂去。哦，咱毋好当做顺帝安尼无法度啊。哦。顺帝人分一善言，得一善行，入国工夫，啊，伊呢，其
伫青山之中，有鸟兽鸡，有什么会用，随时甲看讲咱像一个野人。毋过呢，若听伊善言，啊无伊善言，即是足够功夫，哪像这做无水啊，随便过来，就是安尼。所以功夫做毋得家学咯，顺好人呀，无好人呀。以为者要做事，顺嘛是人啊，无嘛是人。我若肯认真来修，带伊认真来学，看伊为目标，我嘛会做安尼。所以讲，但有做虽然讲活到30、40岁，都几可能，伊就成一个圣人。但是即摆活1岁、少岁，迄无啥物重要。了修，这才是重要。因为时间长得过，时间就是短暂的，会晓修才是重要。你若袂晓修，我你讲活100岁、200岁，无用无路用。来康康，去康康，阮老爸阮7大人，较早咧笑管制我讲，再来出事无半，40声就嘛康康，踮在世间哪里嘛，时间上班无。我就讲多少，你这老笑这，你就别咁做咧，你嘛好别咁做咧，伊嘛来考我，讲有啦，我别咁要做啦，我毋是袂做，无伊咧要开空气迄时阵，伊就安尼交我问题，我去交伫遐坐，伊就安尼交问题，伊就万事欢喜我，所以做默契啦，真知影。伊讲我毋知一世人做偌歹个，恁阿公我16岁就过生日，我呢为这个家庭安尼做偌歹，我细汉拖一摆，正食老要死也未死啊，搁到遮安尼拖，到19、20就过生日，我死也未死安尼拖，我讲倒算你啦，你做了袂歹啊，你甲看，我即摆甲讲好听，你甲看，你生5个后生2个查某囝，5个后生无一个歹囝，2个查某囝，这2个囝婿拢做阿伯查某囝，我讲你来，你这孙啊，家己你种跑对啊，拢无得生啊，这孙啊拢定型啊，读人大学生，成绩呢拢要真好大学，你要想你5个后生出2个医生啊，敢会真正会歹吗？袂啊，你做错，有你来讲，今日就做唔到，你剩的钱我摕来给你现好。我老爸对我对起就讲好啊，我就甲摕去个。但经理我对啦，同我讲，这是你要讲去兴公啊，恁老爸甲你兴公，我毋知拢阮老爸个钱，我甲问，伊讲好，我就甲摕来。你明仔日遐坐，敢有人知？我讲我细汉时你也知，全拢毋知。伊讲遐你袂念，我袂念就念咯，咱若袂念就煞个样，有钱咧。咱要一两当阮大姊妹我敲门我讲，某人，倒是毋是讲剩偌济钱个尔？我讲啊，剩67万，伊是10人前，12人前啊。我讲剩67万啊，我还剩3万70万啊。我摕迄人拄新闻山就起负担啊，我拢去甲摕甲员工啊。敢有人知？我讲有啊，你若毋知唔对无？伊说是，我讲要不然呢？这，你若想要分，有70万，咱就7个嘛5个查甫2个查某，咱就7个。你个口做好嘛？我明仔载随甲你汇10万来，这样10万吗？汇你分家己互你。无啦，我是毋知影尔，我毋是要分啊。我毋是了，是你家讲的。你后生毋通搁怀疑到我，伊使哦？伊讲袂啊，安尼，所以呢，我讲看开，天下无啥货，大家要来，拢有倒来，拢有倒财库来。无迄就讲，咱一个人做事去甲相命，咱拢无倒财库，话拢倒相定咧。咱毋免倒一定来，咱都毋食。倒一定来咱毋食，敢讲无？咱拢无财库，有啦，一定有诶。所以咱一定要了解，袂使无了解这物件。你无了解这物件，咱拢无食，咱无食对生命是不为嘞。伊人讲，赐予伊换了我的本性，伊本性自我自定，
讲心地无乱，性自定。你的心地若无乱，你的性就定。既然无乱，透啥话？本来就是定的物件。啊，来遮是叫定乱呀，叫不乱去啊。啊，心都走出去啊，后摆就要这定对。自有独对，自比啊独对。众生迷门，因业作业，由业成果，每存生命离己之业，참毒害，怀毒害之心，殊不知因果不爽，毒人将毒气，众生来伫遮迷，迷了心就袂爽快，就袂快乐，所以因为这个疑惑，因业作业，因为这怀疑，带来做出了业障造出来，因业作业有业呢，但是感果，因为你起点做唔对，你的因就是做唔对啊，你后日一定卖果造出来。唔知世尊讲，若闻见世因，因生受邪事啊；若闻何世果，因生作邪事啊。所以佛的三世因果，到现在嘛无证无去科学家。什么天人感觉去了解，一定有因果，绝对无因果。善一定有善报，恶一定有恶报。死其弥陀佛，毋是天理。所以由咱做唔对，但是感觉果造出来。每阵生命离去之意啊，咱拢想讲，人我对咱安怎，咱拢想讲，伊讲安怎，拢求咱来理怀毒害之心，心拢怀这个毒害心，所以咱一定心爱存善心啊。殊不知因果不爽，咱因为伊就是唔了解，不了解，这个因果绝对会报应，因果绝对会报应。毒人将毒气，毒别人，结果呢，你后日去受果，因你做罪啊，你一定爱果这个，用毒气啊，自对三毒罪数，你一定爱对用三毒罪。对有三毒罪，对有地下去对不对？出去手里轻视太乱性到地下去，这一定可以啊。误对阴毒之人啊，误对阴毒人当回因果，对阴毒的人，咱一定来讲出来因果好听，讲出来因果好听，一定爱去讲因果好听，教父诸心，甚至呢害教。作弊的心爱移动出来啦，唔通有迄个毒心走出来啦。以法其毒，以法其毒心，毒气之可本。来甲抽即个毒心到即个，就一定毒本。即个做毒你家己的即个因果。教天自心，教来教伊来你爱兴起迄个自卑的心啊。以法其毒，其毒心。毒气之可本，安尼呢，从这毒人甲毒气的这个可本呢，甲拔除掉，有其离己，有其离自己，离他人之大天路，之大路。所以咱伊若这一拔掉，伊后日就去做一寡离己甲离他的这快乐的代志。恕无苦，恕无苦乐有心，恕会了解讲苦甲乐是咱这个心。苦甲乐嘛是咱心介绍出来呢，你安烦恼无有咱较早，我会记得查早做个时代，迄阵若一个人要做兵，爸爸妈妈都会喊，我会记阮阿爷要做兵，阮阿母安尼喊到拢袂食饭，阿母安尼喊，伊人兵会叫你莫去做，怎样叫你莫去做兵？阮阿爷嘛是假想爱去做兵啊，所以呢，你嘛孝的拢假啦。伊讲你都毋是人的老母，你都袂烦恼。我讲妈妈，你讲安尼无毋对啊！你甲烦恼，你甲烦恼啦，讲无你又莫去做兵啊！你烦恼干你莫去做兵，无可能的代志啊！所以咱了解是怀疑所会有无即个苦甲乐，拢是在心界上炎凉自我，炎热甲凉，拢是自己家己。咱后日要生要对你家己就是你家己啊，是咱家己啊。得清净解脱呀，
那么安尼，咱就得到清净解脱，是嘛？其他些呢，咱也真正看会开，咱也真正看会开，咱的人生是快乐的。这回是西方不饶于佛祖呢，中国不饶于菩萨呢，四个佛祖同讲同讲呢，来辅助利益现代道呢，互咱真正得到这个普渡的机会，修三宝这个功夫啊，互咱真正会当在世生圣人，出世成佛祖呢，是上天大开的慈悲良善啊，讲一句话，讲普文大开，有缘快快来。就像咱也是乐文大开，有缘快快来。人生是短暂的，伊是来过年啊，别过年。农历唔到位后来，所以呢，伫遮恳求咱在座诸位前人来点，会当从咱尾下这段期间来真正低声下气，低声下气，真正调苦面真声，显互老百姓啥呢？心念各种尽，随事是可以，认真来做，各种就想认真，困难认真，做到良心，做到死，本来就是。变人来人生全世界你看，你永远在看你个想，得到啥物事？我只讲这，这是好，要从这心去吹出来，讲互人做了解，真正，而且，迄个重庆里长期找我，重庆里长期找我。